研究生毕业回乡，他要实现一个等了7年的财富梦。家人反对，外人质疑，人家不相信你。他怎么会成了姑姑离婚的导火索？质疑的声音太多了。一场大赛成为他的救命稻草。他表现一般，却为何能获得众人青睐？谁主动送上了120万元？竞争对手又为何这样说？拿冠军来比，跟我认识刘晶，我宁愿不要得冠军。欢迎收看致富经。我们今天节目的主人公叫刘军，2011年硕士毕业之后，他拒绝了一家公司副总的职务，还有10万元钱的股份，回到江西省信丰县的老家要自己创业。但是，当他把要做的这件事情这么一说，啊，家人和老乡们都非常的吃惊，而且很不理解，甚至这个姑姑还因为他差点要离婚。您也纳闷了，这刘军要做的，这到底是个什么事儿呢？2011年9月，硕士研究生毕业的刘军回到家乡要自己创业，但他要做的事却遭到了家人的一致反对，也成了乡亲们眼中的一个笑话。小花主啊，我们家里乡下，你随便都能那个柱子底下比较潮湿的地方玩一玩都有这个东西啊，你怎么去养这个都是大家都想不通，不知道还有什么用处。家里头有嘞，家里面也有，有啊。和这个一样的吗？不一样，不一样的。家里头很大嘛。你有没有想过他是干什么呢？不知道。提起刘军的创业，直到现在，母亲和妻子还都耿耿于怀。老人家意思嘛，管不了那么多事，他们自己要创业。我们也帮不到忙。哎，想想就比较那个。记者在采访时还了解到，当时姑父为了借钱给刘军，还差点闹离婚。爸爸天天吵咳，还将要离婚。这么严重啊！你可以问他自己吗？两个人吵架哦，哎呀，吵到要离婚了，至于吗？真的，是真的，我问你，那、哎、你得失得了这么高，你家你和你家老婆去打个位，赚了好多钱的话，怎么要搞这个东西这么脏？我反对他哟。刘军到底做了什么，以至于家人如此反对？这背后又有着怎样不为人知的故事呢？当记者来到刘军的基地，看到了这样的情景。这一大片有700多斤、几十万条蚯蚓，刘军是从哪儿收集到这么多蚯蚓的呢？刘军带记者来到了他的这片养殖基地。现在听得叽叽喳喳的，我每天都有几百只、上成千上万只的鸟在这里。为什么会有这么多野生小鸟聚集在这里的？答案就藏在这里的猪粪下面。这儿啊，这你扒拉一下。我这些吸引小鸟的蚯蚓都是刘军专门养殖的。他回老家要做的事就是养蚯蚓创业。这个很多哈，全是蚯蚓，是吧？是吗？是，把它放在。这是宝啊，可能要是普通人乍一看到会觉得有点瘆得慌。你现在摸它们还有什么感觉呢？凉的，个子又大又喜欢，全部有这么大的更喜欢。这些蚯蚓曾经蕴藏了刘军7年的财富梦。为了养殖蚯蚓创业，刘军在硕士研究生毕业后拒绝了一家大型公司副总的职位和10万元的股份，并遭到了家人的反对和不解。但是不到3年时间，他已经建起江西省最大的蚯蚓养殖基地，2013年销售蚯蚓25吨。他应该是规模上是最大的，你看技术这一块也是最全面的。他养的这个蚯蚓呢，它个头啊更大，以我接触的这些蚯蚓供应商来说，他是弄得做得最好的。
就在记者采访时，有人专门到刘军的基地收购蚯蚓粪。什么情况？我们来了一个客户，说我们是赣州肥料企业的，哎，他从我们这里批发一批蚯蚓，蚯蚓粪，哎，作为肥料。上次我带了你过去试了一下，试了一下，又这次人家要，跟我这第二次来了。能够出来的话，那个南京问我要大概要200吨。刘军给蚯蚓粪定价800元一吨，200吨蚯蚓粪能卖16万元。就连蚯蚓粪都能卖钱，到底蚯蚓中蕴藏着多少财富？刘军又是怎么养上蚯蚓的呢？这里正在举行一场大型招聘会，即将毕业的学生们卯足了劲儿，想在这里找到一份称心的工作。而就在3年前，毕业前夕的刘军却不像这些学生这样为找工作发愁，好几家企业都争着要他。这个山东淄博的有几个比较大型的这个养牛场，是吧？还有北京的这个生态农业的这个厂子，还有这个广东的一个企业，啊，他主要的机会是很多的。10万块钱的股份，然后副总经理的待遇。然而让所有人都没有想到的是，面对这些优越的条件，刘军却毫不动心。他没有选择任何一家企业，而是直接回到江西老家。他要实现自己已经准备了7年的财富梦想。刘军要做的就是养殖蚯蚓。那么刘军到底在蚯蚓身上发现了怎样的财富？他又是怎么和蚯蚓结缘的呢？你看那里香菇，那里那不是人种的？不是，那是椴木了，在野外就能自然发香菇的菌丝。这里是刘军从小长大的地方，在他的眼里，这片森林蕴藏着无数珍宝，但家乡却仍然无法摆脱贫穷。以前种过香菇都亏本了，是卖不出去，卖不到外面去，信息就是说不对等的。2004年，刘军考取了山东农业大学，学好专业知识后回到家乡创业，这是刘军的目标。而本想专攻食用菌的刘军，却走向了一条他自己也没有想到的路。当年你就在这儿搞研究啊？对，就在这边。他一直在想着那个食用菌的废渣如何处理。听说我一个师兄想研究养蚯蚓，我心里就突然哎，好像这个东西可能能处理啊，灵光一现。本是为了处理食用菌废渣，但在研究蚯蚓的过程中，刘军发现了蚯蚓身上的财富。从大一开始，他就钻进了蚯蚓的世界，一研究就是7年。蚯蚓的这个产品利用方面一些思路，甚至老师们呢都感到他还没想到嘞，所以他在这个这方面呢，感觉他很有创意。在上大学期间呢，就是在我们这些老师同学当中呢，他就是我们学校的一个名人了。上学期间就已经做得很有名堂，而且能够制造企业，这，我觉得很了不起了。毕业前的2011年，刘军通过网络结识了这个叫陶永亮的蚯蚓经销商。和他交流后，刘军更觉得蚯蚓行业大有前景。我去年是销了50多吨，今年应该是在70-80吨的样子。我每年都以20-30%的样子在递增。那这个蚯蚓完全是人工养的吗？是人工养殖的。自然界的话，它繁殖没有这么快啊，就是说，等于说它跟不上，供需跟不上。因为现在哈，蚯蚓哈，它用途很大啊，像搞特种养殖，养石蛙、养黄鳝呐、乌龟啊，都用这个蚯蚓。做饲料。对，这个供需关系决定哈，就是价格还在往上涨，一般14-15。而在2011年的那个时候，江西省尽管有养殖蚯蚓的，但都是零星养殖，大规模养的还没有。刘军感觉商机来了，他毕业后拒绝了所有丰厚的待遇，迫不及待地回到老家，他要实现自己的蚯蚓财富梦。当时刘军没有启动资金，家人也不支持，他只能七拼八凑地借来3万元钱，租了20亩荒地，张罗起了一个蚯蚓养殖基地。
自然界里有2500多种蚯蚓，但并不是所有的蚯蚓都适合人工养殖。在刘军的老家，记者就见到了这样一种蚯蚓。哎，这一条，你看，这一条，这一条，螺丝嘛。这是蚯蚓吗？是。那怎么是绿色的呢？青的。这种青蚯蚓一年只产2次卵，就不适合人工养殖。刘军引种了繁育能力很强的大屏二号蚯蚓，按照他的计划，蚯蚓数量会在3个月内呈几何倍数增长。你看这些都是蛋，就是蚯蚓蛋。哎，这多长时间能孵化出来？20天。那它多长时间产一颗蛋呢？2天。产蛋持续多长时间？1个星期，然后又隔一2天又一个星期。所以你就等于说投放进去以后，它就自然在这繁殖，就会越来越多越来越多。对，不需要再投了啊。蚯蚓是个名副其实的吃货，每天的吃食量相当于它自身的重量。树叶、稻草、畜禽粪便、生活垃圾等都是蚯蚓的食料，但要养殖蚯蚓，动物粪便是最好的饲料。刘军的老家信丰县是生猪养殖大县，每年能出栏近100万头生猪，这对刘军来说本是个有利条件，猪多就意味着猪粪多，蚯蚓的饲料也就有了保障。但刘军没有想到，这个看似有利的条件却成了他养殖蚯蚓的难题，如果不能解决，他的蚯蚓根本无法养活，这又是怎么回事呢？看似有利的条件为何成了难题？人家不相信你。他怎么会成了姑姑离婚的导火索？质疑的声音太多了，家人反对，外人质疑，他将如何走出困境？20亩的养殖面积，刘军计划一年产出50吨蚯蚓，按照当时30元一公斤的价格，收入100多万元不成问题，这让刘军干劲十足。他到各个养猪场收购猪粪，信丰县有大大小小几十家养猪场，但让刘军没有想到的是，猪粪虽多，却没自己的份儿。猪场呢，他是因为已经订给人家了，他不可能给我嘛。有些大型的猪场，他一般这种小单位、小个体，他不会跟你合作，不知道你的发展前景，也不知道你有什么实力，也不知道拿来做什么，人家不相信你，人家不会提供原材料给你。猪粪是加工有机肥很好的原料，很抢手，大养殖场早就被别人订走了，刘军只能从一些小户手里零星收购一些猪粪，但远远不够用，没有充足的猪粪喂养，蚯蚓根本长不好。没有吃肯定不长不繁殖啊。我们以前预计3个月我就可以扩满这个整20亩地，但是后面到了半年我们才没扩满。接下来发生的事让研究生毕业后回老家激情创业的刘军陷入了人生的尴尬境地。半年后，刘军最初借的3万元钱也已经用完，为了继续维持下去，他只能硬着头皮向家人求助，全家人却只有姑父一个人想帮助他。总觉得呢，他们学这个专业学得这么高，应该可以能闯一番天下，我当时就这样，我支持他。姑父愿意投资10万元支持刘军创业，没想到姑姑却坚决不同意，否则就离婚。宁愿离婚也不愿意帮助刘军养蚯蚓，姑姑的态度也代表了当时家里人的想法，连蚯蚓都养不活，还怎么靠他来赚钱呢？那就不质疑的声音太多了，说我们说了一开始不好啊，这个东西养不成啊，那一堆的这个意思。2012年11月，刘军的儿子出生了，初为人父本应该是无比的喜悦，但那时的刘军却既愧疚又窘迫。我生小孩的那天，然后我身上只有1000块钱，后面我又告诉他们我孩子生孩子了，后面又才借到钱，同学借的。哎，要过去了。这也是可能回忆起来也是，哎呀，不知道孩子能不能感受到。为了蚯蚓，刘军在大学研究了7年，
因为看中蚯蚓的商机，当初拒绝了高薪高职位。可如今他蚯蚓没养好，就连妻子生孩子住院也要向别人借钱。养殖蚯蚓创业的这条路该怎么走呢？我动摇的时候我都会问他，我说你对这个行业到底怎么看，也觉得有没有希望，要不要再坚持。他说我觉得还有希望，还要坚持。我认准了这个方向，而且从大一开始做到研究生，我们在学校的做的技术已经是国内领先。那第二个事情是马上会受到国家大力支持的一个行业，不要说对这个方向是很准确的啊，那我就肯定很坚持。到了2012年9月，就在刘军一筹莫展的时候，当地的一家农业企业却愿意跟他合作。这家企业提出用自己养猪场的猪粪换刘军的蚯蚓粪。我们养猪这个猪粪呢，这个废弃物一个就直接用在干之类的话，猪粪你没有经过完成发酵，它那个会对那个果树的根系会出现烧根的现象。通过蚯蚓的天然的转化，就是对我们的那个果树啊是更有更好的效果。通过蚯蚓来转化的话，我们省了很大量的人工。就是也是在那时，当地新建起了一家大型养猪场。刚一开始只进了100头猪，由于量不大，还没有人承包猪粪。刘军看准这个时机，主动提出免费帮忙清理猪圈，条件是猪粪归自己。对方答应了。按照我要求，一个礼拜一定要清掉，那我们就每个礼拜就给他清。虽然那时候很小，三方四方，路程也算蛮远的，然后我们也来清。20亩的养殖面积，如果要满负荷养殖蚯蚓，每天就需要10立方米的猪粪。但当时刘军一个星期也收不到10立方，没有充足的饲料，蚯蚓就没有产量，而市场上蚯蚓供不应求。要提高产量，唯一的办法就是高价收购猪粪，但那时刘军却根本没有钱。2013年10月的一天，刘军在网上搜索资料，一条消息吸引了他，而就是这个消息让刘军有了飞跃式的发展，蚯蚓的产量提高了10倍。他看到了什么消息呢？一场大赛成为他的救命稻草。他表现一般，却为何能获得众人青睐？谁主动送上了120万元？竞争对手又为何这样说？拿冠军来比跟我认识刘军，我宁愿不要得冠军。2013年10月，共青团江西省委发起组织了赢在江西创业大赛。这场大赛对刘军来说最大的吸引力是冠军能赢得10万元的奖金。确实是在这个悬崖边上，没有资金，我们对我们确实是很大的困难，我们就可能很难坚持。这10万元的奖金对刘军来说就是救命稻草。当时整个江西省有1500多名创业者参加了这场活动，竞争非常激烈。每个人都是卯足了劲啊，都希望能够脱颖而出，因为比赛它还有一个秀的环节。最少不亚于有10位，是受过这个专，我估摸的受过专门训练的口才，然后这是讲演的这种。刘军同志平常看得很内敛、很腼腆，他的表现力不是特别强。他个人的表现，有的人比他表现的还要好得多。但让所有人都没有想到的是，这场大赛还没有结束，刘军就得到了比名次和奖金多得多的收获。有人直接把120万元打到了他的账户上。这已经远远超出了，光这里已经超出我的那时的想法。整个大赛里面收获最大的也是我。表现平平的刘军怎么会得到这120万元的呢？给他打钱的又是谁呢？像这个慢慢他就会从这边吃往那边吃，吃过去就是全部是疏松的土壤。像现在看到这个地上的颜色就不一样，这边就是黑色的，那边就是黄的。对，它这边是。这边是他吃完之后腐熟了，腐熟了的蚯蚓粪了。这边很臭哎，这边是猪粪。这转。这边是他吃完的吗？变成蚯蚓粪了吗？都没有味道了。你随便拿一片。它变得很松啊。很松散。
真的没有，没有味道。这就是刘军参加创业大赛的项目，利用蚯蚓将废弃物转化成有机肥，同时蚯蚓也能有效地修复受损的土壤。就在刘军阐述自己的这个项目时，台下的一个选手听得比评委还仔细，他就是一个叫于志高的选手。我感觉到有一种什么的，就是很想跟他结成对子的那种心里的一种冲动。给刘军打钱的就是于志高。于志高是江西省一家大型化肥厂的厂长，他参赛的项目是为都市养花草种菜的人提供优质的肥料，蚯蚓粪正是理想的原料。在比赛间隙，于志高就和刘军达成了合作协议，给刘军投资120万元，就是全部的直接到位，那一个字也没有，一个字也没有，就直接什么都没有，什么都没有。是什么给您这么大的信心呢？他项目的本身，像他如此的清晰，或者如此的有这个科学的一种支撑力的，还真是第一次。意外，这是要很大的信任才能够做到这样的，是很意外。马上我可以把我们这个链条做得更完整，第二我可以工厂化了。能做工厂化，这是我们一直的梦想。而想跟刘军合作的人还不止于志高一个。这位叫李志源的选手说，能跟刘军合作比得到冠军还重要。这底下有吗？对对对对，叫吉松蛙，吉松蛙呀。这就是您当时的参赛的项目。对。所以说这个就需要和刘军合作，是这样。对对对，因为蚯蚓的话就喂到这个边上，它食蛙就晚上出来就来抓来吃，因为它眼球不能转动，只能看得见运动着的物体，所以它吃活体，它饲料是不吃的。李志源养殖食蛙10年，此前他一直为找不到充足的蚯蚓货源而苦恼。那时候看到他的第一感觉就是说，我要把它变成我的供应商。拿冠军来比，跟我认识刘军，我会选择，我宁愿成为一个他成为我的供应商，我不要得冠军。冠军选手是既赢得了投资，又结识了大客户，刘军成为那场比赛最大的赢家。凭借蚯蚓项目，他也最终赢得了冠军。评委仔细商量，后面一致就是说同意，还是刘军这个项目是比较符合这个大势所趋，就是又有环保的，又是农业的项目。而刘军之前免费打扫的那家养猪场，2013年也已经发展成了一家万头猪场，并且和刘军达成了长期合作。采访结束时，刘军正在建造一个占地2000多平方米的标准化蚯蚓养殖场，年出产蚯蚓将达到175吨，有机肥20000吨。坚持自己的梦想，发掘自己的长处吧，而且要有创新，要走别人不一样的路，一往直前。能还同时呢，如果最好是拿了一个团队，有一大伙呢来创业，这个失败的可能性更小一点。一定要是志同道合，这是标准，宁缺毋滥。采访的时候，刘军反复的在跟我们的记者强调啊，虽然现在呢蚯蚓的市场行情还是很不错的，但他也奉劝各位不要跟风养殖，因为养殖蚯蚓是需要一定的技术，而且呢要有充足的饲料来源，更重要的是能够跟市场直接对接，这三点缺一不可。好了，各位，如果你想了解节目的更多内容，请关注官方网站农事网以及农事网的官方微博、微信和移动客户端。同时在这里欢迎各位登录央视网浏览查询。广告之后我们一起来关注致富经的下期节目为你安排了哪些内容。掏草莓，马廷东实现了财富梦想，还带领500多户村民种草莓致富。而谈及他的过去，七尺男儿却感觉颜面扫地。他曾经让全家人都打工替他还债，曾在长达2年的时间里，马廷东从蹬板车拉客开始，一块钱一块钱攒钱还债。他是如何靠草莓逆转命运，实现年销售2800万元的呢？